今天真是一个惊心动魄的星期一，投资人的起床号居然是清晨五点，共军宣布的利剑环台军演全面启动。对投资人来讲，这个星期我们才准备要收复23000，而台积电、大力光、法说、好戏连台六大利多，我们准备要拼往上攻，结果给你来这一场没有终止时间点的军演。但重点是，投资人今天老行仔仔。没错，今天早上大家起来的话，看到这个中国要启动这个联合利剑军演的这个 B 的这个军演。那这个军演来说有几个特色，第一个它更靠近台湾，再说它模拟所谓封锁我们的港口这样一个状况。那照理说了，就像我跟你讲，过去如果按照这种临时军演的时候，你看它为什么选在今天凌晨临时宣布，它显然就是针对我们股市而来嘛。如果真的有这样的时候，通常股市今天都其实不会有好脸色咯。但是其实如果你看今天的股市呢，其实今天股市好像没有什么太多的反应这样一个状况。当然股市上上下下上上下下，最后呢收涨了大概约莫73点，来到22975点的一个状况。看起来的话，似乎又准备要攻击这个23000点。这个市场上好像没有什么人在讨论这个军演的这个状况，那为什么会这个样子呢？第一个，当然这个军演可能对台湾人来说有点渐渐麻木的一个状况。第二个，就是因为接下来有太多台股的这个利多啦，包括说有六大利多，双王的法说会啦，然后现在美国在降息，中国也在释出资金嘛，然后辉达的这个 GB200 要开始出货啦，所以看起来的话，今天台股呢还是一个往上攻击的一个状况。那其中里面最重要，因为我们刚才讲到，这礼拜四刚好有所谓的双王的法说会，那双王当然就是股王台这个全职王台积电，还有股王的这个大力光，虽然他已经不是股王了啦，但是他大家还是把他认为是双王号。那因为这一次的这个法说会里面来说的话，大家对他们两个法说会，其实对台积电的法说会是非常看好的，所以看起来的话，目前为止外资已经有人把台积电的这个目标价定到1600块以上的这个数字。那因为这一次呢，台积电你知道今天军演之后，台积电是收在平盘。它最高有涨到10块，那最低跌到5块，那最后收平盘。只要台积电没有往下跌，你军演再怎么打，我们台湾股市还是不会下去。所以你看礼拜四的这个法说会在这边撑的，大家当然是期待，怎么可能会去杀低呢？台积电大家都在看说，它对下一季的营收的看法啦，还有它本季单季的获利跟下一季的获利啦，然后还有这个获利的 EPS， 还有资本支出等等。所以来跟你讲，现在大家根本就是这个中国军演，大家当然是会警惕。但是我觉得，因为有太多太多的这个台股的利多本身在后面发酵，所以变成是说，中国他虽然故意选在我们开盘之前宣布这样，要让你的股市呢有点震撼，但是事实上反而没有达到它的这个效果。17号的台积电法说，我刚看到了 Q3 渴望再创高，底气何在？两件事 ：AI 先进制程、成熟制程。高低它全面通吃，对，没错。好，台积电来说的话，目前为止真的是一个人的武林啊。那尤其是彭博社表示说，台积电呢正计划在欧洲设立更多的厂，然后把重点放在 AI 晶片。好，那这到底怎么解释呢？第一个，德国厂的话，未来恐怕呢，因为它目前为止是成熟制程，所以可能还会再增加所谓的先进制程的 AI 晶片这一块。另外就是有可能用这个先进的封装，可能也会到这个欧洲去设厂，因为先进封装来说不需要那么多的人力，所以或许它也是可能会到那个地方去设厂的。所以未来它可能会继续往先进制程去发展。可是当然，我跟他讲，台积电不是只有先进制程厉害，先进制程目前为止，三星呢，还有这个 Intel 已经被他压着摩擦，已经看不到。可是你看，台积电连成熟制程他都要当老大。我怎么这样讲？你看哦，他砸了这个37.4亿的这个台币哦，这个认购世界先进的现金增资哦，那持股比重已经来到27.55%。那因为什么？因为就最近大家都听到说，它不是成熟制程杀价很严重吗？啊，你这样还加大投资，那到底是你在盘算什么样一个东西呢？我跟他讲一个状况，就是台积电他现在在成熟先进制程呢，他已经有喊价的话语权，他在成熟制程里面，他也要有喊价的话语权。简单来说，就是我的在一个领域里面来说啊，这是我的地盘，我已经当老大，我要当便当了。我当另外的地盘，我也要当老大。那我要当老大的时候，不会是台积电自己去，我扶植一个咖，那就是世界先进。所以世界先进，你要在成熟制程里面给我当老大。所以你看，那世界先进是不是成熟制程的老大？当然是啊。你看世界先进的九月营收是46.1亿，较去年同期成长34%，然后单月营收写下25个月的新高，第三季的营收118亿是近3年的新高。你看它的表现其实相当好啊。
获利什么都是先成熟制程里面最好的啊。那包括台湾的台积、联电还有力积电，其实台湾的这个所谓成熟制程呢，表现也都不错。所以意思是什么呢？意思就是我们台湾的成熟制程里面来说啊，台积电也要在里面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啊。可是不对，先前大家一直关注到的就是媒体上都有告诉我们，现在中国因为它也只能做成熟制程，所以大量的来制造，来价格破坏，所以逼得你台积电，你也不得不低下头来跟我打价格战。不都是我们知道进度是这样、啊？对，没错。今天刚才提到，就是说今年五月的时候呢，中国跟韩国的成熟制程，尤其是你听到中国制程真的是大量的开出成熟制程，那他就讲说，哎、欸，会有所谓的杀价的这个潮啊，那台积电的成熟制程的这个价格可能会提供折扣等等的这个消息嘛。是。那我就跟你讲，为什么台湾的受到影响比较小？因为台湾目前为止，我们有专攻特别的领域，跟中国中国大陆是都乱做啊，做 I 这个什么电源管理 IC 啊，然后做什么车用一大堆，彼此杀价压力非常大。但是台湾台积电跟世界先进，我们刻意选一些单，甚至连这个联电啊，甚至连这个力积电都有选不同的单，所以我们目前为止收到这个杀价压力比较小。而且呢，陆行日就说，哎，这个好像。我也没有听到这个消息啊，他说可能是某些 IC 设计业者在带风向。为什么要带风向？因为啊，成熟制程降价啦，所以哎、欸，你对我们的报价也要降价、啊，所以有可能是这样的状况。不过我跟他讲啊，的确成熟制程面临的价格压力是比较大。先进制程目前为止，台积电来说可以说是一家独拿。但是台积电呢，要往这个要投资世界先进的目的，告诉你什么？我也要把成熟制程的后面的竞争者，我要把它排除在外。这是台积电最重要的打算跟它的盘算。好，听到这个地方，你不禁就会想到后面苦苦追赶的人，听了又要更腿软了。三星对。先进制程看不到台积电车尾灯，好歹你留一口饭给人家。成熟制程现在台积电要全餐是通吃，你要三星怎么办？对，所以三星现在只能怎样软脚投降嘛？为什么这样？你看我们的台积电目前为止，它今天的收盘1045呢，距离它的历史新高1080，其实已经近在不远矣啊。但是我们反观了三星，三星你看它过去六个月里面来。半年里面跌了26.28%，也就是说它距离历史新高有一大段的这个距离啊。那尤其是最近呢，八月以来外资呢卖超它3036亿台币左右的这个三星股票，是，然后市值已经蒸发了2.16兆，所以显然外资还有投资人都不看好它这个三星的未来。为什么？我刚才讲到嘛，它跟晶圆代工。台积电先进制程把它封死了，成熟制程现在又要来杀价，你怎么有可能追得过？追不过，所以晶圆代工基本上没辙。另外第二个是它的这个 DRAM 有两个东西，一个是现在大家都要拼的 HBM 高频宽的这个记忆体，欸，不好意思，它落后 SK 海力士啊，所以它甚至还下调这个目标的产能10%，所以这个说 HBM 拼不过海力士。在第一轮市场，目前为止中国在挑战它，所以也是打叉叉，所以等于是它的整个 IC 半导体完全是。没有这个未来的这个感觉，那尤其是三星集团占整个韩国的营收的 GDP 呢，大概20%，所以三星往下坠落的同时，也是代表了韩国的竞争力也受到太大的这个影响了。那我再追一个，三星还有一股命脉就是它面板，对，第一个 OLED， 第一个折叠式手机都是它做的，是这个它继续可以高歌猛进啊。对，面板目前为止也面临到很大的压力，特别是中国京东方等等崛起之后呢，对它形成一个杀价压力，特别是。为什么面板很重要？因为过去一段时间呢，三星有推出所谓的折叠手机。是，它的折叠手机呢，前一阵子就像你看，刚推出折叠手机的时候，它市占率就是90几%。是，可它目前为止的市占率节节滑落。为什么节节滑落？简单，因为华为目前为止跟你拼，华为已经出版了这个 Mate ST 嘛，对不对？它要价10万台币，它号称叫做电子的茅台，就没想到卖得非常好。那卖得非常好的时候呢，就对三星造成压力。因为三星目前为止在推折叠手机，过去就是 Galaxy Z 的 Fold， 还有这个 Google 的这个 Pixel 9 Pro 的 Fold， 然后还有这个小米的这个 Mix Philips 小型的折叠机，过去是他们几个。那三星当然是一骑绝尘，但是呢，华为推出来之后呢，对它形成非常大的压力啊。那尤其是你看，目前为止我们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全球折叠手机市场出货年增很高，48%，这也是三星唯一一条命啊！他还靠着这个折叠手机在吊着他的生命，就没想到不好意思，你看第二季华为的这个年增率是229%，夺冠。那三星只有5%。好，我们简单的给大家算一下，你看第一年增率是48%，对，三那个华为年增229%，三星是5%。
所以就是三星已经落队了，它落到三这个所谓华为之后，它的这个成长幅度是第二。虽然说它目前为止来说的话，它的市占率还是第一，但是显然目前为止面临到中国相当大的压力，而且中国现在大举进入，华为推大家都要推，因为这个中国的面板价格相当的便宜，所以他们生产这种折叠手机没有问题。所以现在前十名里面只有三星不是中国品牌。我跟你讲。大家这个所谓什么乱拳打死老师傅啊，他可能有没多久之后，三星就会掉出十名外。那三星怎么办？就完蛋啦、啊！所以现在目前为止他怎么办？他就知道，好啊，你们现在推出这种所谓折叠手机的话，那我就要用我的最后的这个技术来跟你们拼。他现在车弄什么呢？他要弄个卷轴式的这个手机，卷轴式手机简单，就是可以用卷轴式的放口袋，对，它卷。啊，所以我就跟你讲，这卷的很厉害啊！他现在只能够靠这个去拼啊。对。可是我跟他讲，你说他这个技术是不是很先进？是很先进。但是以目前为止中国的这个面板的技术来说，他也很快就可以追上。所以我跟你讲，现在对三星来讲的话，他的半导体几乎是完全的是。这个时候完全是被台积电打得趴的，所以我才说台积电真的是为什么今天大家没有在怕这个军演，因为事实上说真的啦，如果台积电完蛋，如果台湾完蛋的话，世界也真的就完蛋了。所以观众朋友，你看到这个地方，今天的围台军演前面那两个字围台才是重点，我不杀死你，我不咬死你，我只要捆到你断气。今天就传出了台湾差点断气，是真的吗？中油 LNG 船听说啊，昨天深夜撞见了共建要出动要演习，他赶紧掉头干了没戏。难道再一次复制五月军演的极限施压，让你天然气船不敢进港，掐断你能源的命脉吗？听不到枪炮声的战场也同步展开，经济制裁也来了吗？好，军方看到报新闻的观众朋友，今天跟大家讲两件事，第一个叫蟒蛇战术，第二个叫能源危机。为什么这样讲？因为观众朋友，这不是今天才出来的话题。嗯、我们台湾现在目前天然气的占比已经到了50%，而且观众朋友，如果你去看是今年的核三厂的一号机，明年还有二号机。当它退出之后呢，我们只能用火力来补上，对，因为绿能还没有达20%，这个就是好钉在板上的事实，必须面对。那既然是火力，我们现在燃煤跟天然气两个是主力，那天然气又占了50%，甚至其实已经烧更多，所以天然气的 LNG 船来到台湾就相对重要。我们没有在欧洲。没有北溪一号，没有北溪二号，我们没有跟福建拉一个天然气管，没有，是，所以我们100%的天然气都是要靠导播那个刚刚画面再来一次 LNG 船，都是安呢，有没有？一烧一烧它有整个溢压，对，然后远远的来了以后呢，慢慢的托运进港以后，进到了这个台中的这个港，还有高雄永安站，就这两个，目前就两个，就两个。那之后北台湾会有哪里呢？桃园大潭、还有基隆四街，有没有？外木山就要开始做了。好，那我们就靠这个 LNG 船。那俊强哥，夏天的时候7到10天就用完了，没有来，我们就断吹，没有办法发电。冬天的话呢，可能基本上还可以再多一点点。那你要知道哦，如果是台风，船就过不来了。现在的雾状状况已经出现了，刚刚跟大家讲的联合利剑2024B 蟒蛇战术，它不用毒哦，蟒蛇不是毒蛇把你毒死，它是把你送死啊，把送来个你是不是送瓦库啦，送三缸继续送。你有看到蟒蛇把那个？鳄鱼给送出去吧，就2礼拜以后，那鳄鱼就死掉了。所以，如果我们超过了10天，超过了15天，LNG 船不能进来，我怎么办？昨天晚上的9:13出现了一个网络上大家这个图，我真的是我也不知道这个观众朋友这么了解哦。台达二号在这一张啊，俊阳哥，你看这一张，对，他说呢，昨天晚上这个台达二号，那把它放大一点，是在这里，他往高雄港的方向走，永安嘛，对不对？走到这一块，哎，嘟嘟好，你对一下。2024B 的演练，这是其中一块。对，所以我遇到演习区了以后怎么办？我如果经过了，我是 LNG 船哎、欸，把人炸死啊，那破鬼，我也炸死，鬼炸了了啊。所以我现在就讲了，当有军演或是台风异象的时候，LNG 船就会运补困难。对，结果呢，这个LNG 船台达二号的，来看这一张，他就直接走到了这个点以后。原路倒退路就往南退了、折返了，对，往菲律宾的海域退了、是，所以这件事情在今天网络上爆开，大家都讲说怎么回事，我也去看了到底怎么样，我就在等中油公司怎么告诉大家。观众朋友，中油刚刚发出了3点声明，我们必须要讲，中油说什么，他说呢，这个东西遇到中国军演就被迫掉头的这个讯息是假讯息、一，现在目前的运补都正常，今天台中港高雄湾都有运补、二，运补的量都足够、三，完全都按照这个既定的行程去走，并没有原地返航的事情。但观众朋友，中油的新闻稿我已经讲完了。我看到这个图，
除非这个图是假的。网络上你可以去每一艘船，台达二号它是可以定位的，飞机也可以定位嘛。它确实昨天晚上有往回走、啊。什么理由？要不要解释一下？那理由没有解释嘛？他说这个东西运补都正常，所以观众朋友，所以显然哈，如果按照这个图来看的话，军演确实是会让 LNG 船。如果我是 LNG 船船长啦、啊。那你我打电话问一下永安那边哈，还有台中港，你们够不够？够对不对？够我就等一下啊。是，我现在冲过去干嘛？前面在塞车，前面出车祸，所以我就不会过去了。好，观众朋友，结论在这里。虽然中油告诉大家，目前我们的 LNG 的量是无余的，我也相信他这样讲应该没有骗人。但是这件事情也显示出军演或者是火炮射击，确实会使 LNG 船有所忌惮。那未来如果真的像蟒蛇一样，这个军演没有结束，整整一个月一直在火炮试射，那可能就会影响我的运补，因为很简单。我们所有的天然气都在西岸，因为只有西岸的风浪可以，东岸都没有，所以你一定要往巴士海峡这边走。结果它前后两，我跟你讲，两个航空母舰把这个宫古岛跟巴士海掐住以后，你就完全无法运补了。这会是一个很严重的国安问题。好，这是一个可理解未来会发生的情景。两件事，第一个，能源命脉会不会因此断了进不来？第二个是什么 ？EXA。早收清单，一个一个一个被你倒出来，最后完全清零。所以其实基本上两岸现在关系那么紧张啊，那对岸的动作就是一个核心方向，让你痛，对不对？让你在能源方面没有会痛，让你在经济方面，最好股市，如果说就受影响，大家讲说不要啦，两岸不要这样哈，赖清德的民调跟声望就会降低。那现在目前看起来，赖清德总上来以后，一起打捏嘛，两岸互不隶属，中华民国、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所以呢，现在一步一步动作就来了，观众朋友。中国的商务部讲说，对台的贸易壁垒研究了，以前是让利，什么都让给你没问题，那已经十几年前了。现在是哦，这个是贸易壁垒了、你东西卖给我，我根本没卖过去，不对等，所以这是贸易壁垒、你对我来讲，你卖东西过来免关税，我卖过去要关税，不对等，所以很多东西不对等。那陆委会就抗议，我觉得这也没什么好抗议的，现在关系都这么差了，都已经联合利益都被扒开来了，还在讲说我们这边赚钱怎么样？所以风险可管，损害可控，抗议归抗议。陆委会跟大家讲，我们依赖中国大陆从 ECFA 以后，已经做了很大的调整，这是第一。第二 ，ECFA 很多东西是早收清单，还有539项，还有2000多项卖过去的东西。现在呢，慢慢一项一项告诉你，两个，一个是不能卖，另外一个是什么？是减免关税，本来根本不用关税的，把你取消了。所以我刚才讲到这个地方，那个一篮子的 ECFA 早收清单，如果被清零，冲击有多大？现在进行是正在发生的事，台湾曾经是螺丝王国，现在呢？现在基本上就只能够喝西北风。观众朋友，我刚刚已经讲，第一个是关税，它直接从免关税到要关税，所以你的利润就降低了。是。第二个是本来可以卖过去的东西，像农渔产品，它现在根本不给你卖的时候，你连赚都没办法赚。观众朋友，这个在冈山啊，冈山的螺丝业从马英九上来之后。其实基本上哦，一年曾经可以年收开到3亿多新台币，为什么？因为中国大陆跟你买很多的这裸息啊，啊这个小裸息你就需要嘛。但问题是，俊良哥，这个可替代性太高了，他可以跟台湾买，也可以跟越南买，对，很多国家都可以有。他现在不要跟台湾买了以后，订单整个下滑，跌了至少30%以后，原本一年可以收3亿，对不对？你知道现在变怎么样吗？多少？不是一年收1亿，也不是一年收1000万、100万，是亏。亏啊！变成一个月就亏100多万，那一年要亏1000万呢、欸？本来是一年赚3亿，现在变一年大概要亏1000万。员工要失业了。那员工这个老板是佛心的，员工其实基本上还是留着，可是就没有单了，可能之前有赚钱。对。但是又显示像这个产业，我们现在这样讲，半年后再讲，可能它就收掉了。所以呢，这就是两岸现在目前的严峻状态。在 ECFA 之后，很多相关的产业再不抽手，真的没办法，除非改变了两岸的这个哈。春开水暖鸭先知、不然的话两岸这么紧张、这些 ECFA 相关的产业都会受到非常大的冲击。廷辉，你刚刚讲到了一个重点，他围你，他不打你，他要你乱，可没想到我们执政党乱他也跟着嗨起来。你看到从黑熊学院的沈博阳到曹新成接连在今天你听到的发言，他们很嗨耶。他其实对台湾来讲的话，现在采取一种军事跟经济方面两手策略的攻击。现在来讲 ECFA ECFA 的部分他已经就开始就早收清单，一月的时候就已经拿掉了，现在接下来来讲顺便还说要提告我们了，违反一些相关的贸易规则。不过我是觉得是这样子啦，因为 ECFA 本身来讲它是涉及到是传统产业，台湾刚刚你提到的是晶片产业，现在是挂帅了，所以当然传统产业也很重要。不过因为中国大陆它本身传统产业早就已经把台湾的这些传统产业打趴了，你知道中钢啊，
台塑啦，这等等之类的这些传统产业了，还有台泥等等这些，都因为中国大陆它有很多很多好几个中钢，好几个台塑，所以这个价格战来讲的话，我们已经被卷了，你知道吗？所以在卷的那种情况很麻烦了，所以现在来讲，传产业基本上可能就受到影响。所以刚刚廷辉你讲到了，没错，它围起来，它把你通通。出不去也进不来，我第一个想到的就是能源命脉。今天 Holy Gaza 只是误传，说这 LNG 船发现演习就掉头，根本靠不了港。如果这件事是真的，台湾怎么办？这个是中共的想定，它本来就是来围堵或是所谓的封锁你的港口，目的就是什么？切断你海上的这个生命线嘛。我们知道台湾是外靠外贸以及能源靠进口的，这个不管是天然气船或者是石油船，你知道我们台湾只能撑多少？撑三个月而已，顶多撑三个月，库存三个月的情况下，如果你这个整整围起来的时候，不让任何的能源船进到台湾来讲的话，台湾没有任何原物料。所以你看到他这一次的演习没有 deadline 耶、欸？对，没有，他就是在实验这种状况能不能出现啊？所以我们刚刚不是提到吗？唐华所讲的蟒蛇战略，那是美国南北战争的时候，北方政府去封锁南方政府的一个策略一个做法。他把同样的东西跟台湾附近的海域全部在做这种封锁的动作，目的在影响台湾的这个外来的海上生命线不能进入的台湾，不能进入台湾的情况下，台湾会不会内部大乱，或者是物价通膨等等之类的所有的负面消息一次爆开的时候，这时候他。知道台湾乱的时候，再来出兵拿台湾，这个其实就是中共的计谋了。五七报新闻的所有好朋友，你们给了我百万的订阅，真的无限感激。我要跟大家瞪眼看，再一次谢谢你们大家。同时，请介绍更多好朋友来支持五七报新闻。俊相还有优秀的五七报新闻团队，会继续为大家每一天挖真相。